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今天的赵孟頫每日一字，这个祈，祈求的祈，祈祷的祈字。好，那这个字呢，左边是一个四部，右边是一个金，好，刚好这里有一个空位，让这个撇拉过来，楷书大概是这个样子啦。然后呢，金呢，右边这里，因为它本身笔画不多，大概这里一定要抓好两个空间，不然会歪掉，整个字就不平衡。好，那赵孟頫呢，他把它写第一个扁一点，第二个他经常这是一竖，他不喜欢写一在这里写一个一个弯弯的这种感觉。好，所以我们来写一下他的写法。左边的士呢，他写的比较扁，比较扁一点点。金写过来之后一竖，直一点，过来这一个短，短竖这样子，横画短竖，就是祈。那我们呢，可以开始带一点点行书进来。右边这个金还蛮多种变化的，要留意一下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来看带进来，我用赵孟頫，他喜欢常常这一撇拉得很长，这扁扁的。好，然后这里连贯动作，这样带一点点这种勾的感觉，这样进来。好，当然还可以更有动感一点。那我们把左边这个四部呢，做比较行书的写法了，这样，注意，带到右边这里，我把它带过来，这样一竖，整个更有流动的感觉，这是祈。那更潮一点点呢，我们来看，整个连贯性更好，加一点更大的弧度进去，左边这一个来看，四部经常这里不要弯着，一个圆滑的感觉，这里也是连续动作，这整个更流动一点，大家留意一下。